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那自从阿达有在做一些 AI 绘图的教学之后啊，很多人都在问我，像 MacBook 啊、Mac 啊，它到底能不能做 AI 绘图？之前呢、，AI 绘图在 Mac 上非常非常的麻烦。那个时候，其实像皮勒大大，他有在 Mac 上面架 Auto 111的界面，就是我们平常时在用的那个界面，但是它并不太适合一般的 Mac 的使用者，它有点太进阶了。所以后来我几乎大部分都跟 Mac 使用者说，如果你想要 Mac 来画 Stable Diffusion 的图的话 ，Corel 是最简单的方法。那到最近呢，阿达发现了另外一个软体，就是在我们上一部影片有提到，叫做 DrawScenes， 它是一个 iPhone 或 iPad 的 APP， 那它有 Mac 版。我们直接在 Mac 里面安装这套软体之后，就可以在 Mac 里面去做绘图的动作。那今天呢，阿达就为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 DrawScenes 在 Mac 上要怎么使用。好，接下来我们切到 MacBook 上面啊，这是一般的 MacBook Air， 就是目前最低规 N1 处理器的。Mac 上呢，它其实也有其他的类似 Stable Diffusion 的东西，但是像这个啊 ，Diffusion Bin 啊，还有 App Store 另外一个都非常的烂，好，他们不能替换模型，然后非常非常的难用，所以大家来找这套，一样是 DrawScenes， 然后直接点开，好，我们直接下载就好。下载之后呢，我们就执行这个 DrawScenes， 然后开启。好，那大家可以看到，一开始的画面它一样要下载一个2 GB 的基本模型，放让它跑。这边都跟 iPhone 是一样的。好，这边再下载 VAE。好，那接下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就进到 DrawScenes 的一个画面。好，它虽然跟 Auto 111长得不太像哦，但是原则上使用的方法几乎是完全一样的。好，大家可以看到，它上面这个区域哦，就是我们的正面叙述。那我们可以直接到阿达网站这边来，把那个内容贴上。那灰色的这一块呢，就是它负面叙述。那我们现在先看我们以基础模型下画图，那它会画出什么样子？好，那这一个呢，它完全是靠 N1 处理器的一个算力，在 iPhone 上有一模一样的软体，但 iPhone 速度就会比较慢一点。但是老实说啊 ，Mac 在算这个图的时候还是比电脑慢。PC 还是快很多，像 NVIDIA 独显啊，你库大数量够大，显存够多的话，其实电脑端画会比较好画。画完了，大家可以看这张图，你觉得怎么样？如果说你觉得喜欢，那就按这储存，它就存到我们相簿里面去了，好，把它存起来。但是这个模型大家应该看的不会很喜欢，你要怎么换成我们之前教过的去 Omnis 呢？看这左侧这边是不是就有模型可以选择？它其实里面有很多其他的模型，但是它大部分都是画动漫型的。哦，那如果要画真人的话，那你可以选这个，这客制化，哦，然后来这边呢，它这边有个下载档案，接下来下载档案去哪边下载呢？我们去 CBTIE 去 Omnis 的网址这边，然后它这里是本来是直接下载，对不对？我们直接按右键，然后复制它的网址下来，然后复制下来之后再回到这里，好，来这边允许，它就可以让你输入。网址，我们这边就给它一样贴上。常听你，它就会开始下载。好，下载完了哈，那接下来这边名字就可以重新取名，取名叫 Chiomis， 然后完了之后再点选 Import， 载入到我们客制化模型里面。它这样子啊，就会把模型。直接汇入到我们的那个 DrawScenes 里面去，完成了 ，yes， 关起来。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时候左上角这边呢、啊，是不是就已经变去 Omnis 了？往下这边看，这边是 LoRa， 那个阿达在上一篇已经有讲过 LoRa 怎么用啊。如果有兴趣，大家自己去看。那你也一样可以透过 Mail9 这边去下载啊，我就不多说了。那再往下这边呢，就 Control-Net， 所以它也支援 Control-Net， 这一套真的蛮强的。下面这里就纹身图，或者你点旁边就图身图，图身图你就是上传图片给他，哦、那下面这边是 seed， 记得 seed 你要自己改，或者是 seed 的类型，你可以自己在这边选、哦，如果 seed 你不改的话，它人都长一模一样。那再往下这边呢，则是图片的尺寸，哦，这边建议大家的图啊，不要选低于512以下的，哦，所以你要选的话，你可以用看3×2还是2×3，哦，像这样子，这样子是宽版的，好、哦，3:2。我个人是建议啊，你如果要画肖像，就2:3会比较好看一点。那 ASCII 就是放大，
上一篇影片也有教，好，那这边就是取样步数，看你要算几步，算到30步好了。好，文字叙述的叙述值差多少？那这里就是取样方式，要画真人记得选这一个。好，那这边就是看你要算几张几批这样子。这边设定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再点这一个，叫做产生。跑完了，然后大家看这边是不是有点怪怪的哈？可能不知道是我不会设定它怎样吧。Mac 版画图的时候，如果你之前有画一张图的话，你再画，它会用 InPen 的方式下去呈现，所以变得很奇怪。之前啊，阿达在 iPhone 那个时候，其实我也搞不太懂。后来有网友跟我讲说，其实它这个功能在它底下这里，它旁边这里有一个新建图层，它就把这个图层去掉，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再画了。它就不会再有这种盖掉的问题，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再产生的第二张。好像我现在解析度就把它改512×768，那我们现在再画一张，好，那刚刚之前我们不是 InPen 吗？它就往上下延伸，是有点丑。那现在我们去掉那个图层之后，我们再画一张。另外有一点要注意，就是 DrawSense 的 Seed 是固定的，大家自己去换，不然你可能怎么画那个人都是长得很像的。这部分就可能看它之后有没有改版。认真来讲，它应该是要像其他的软体，它是负一，负一就是随机。这个算图认真来讲，真的是不快啊。但是哦，皮料大大跟我讲，这个速度啊，其实已经比你直接在 Mac 上面加 Auto 111还要快了。所以你的笔电啊，如果是 M1 的话，或者是说不是比较高阶的笔电的话，认真来讲，真的是 Coreland 会比较好用。但是呢，你如果用 DrawSense 的话，是自己可控性比较强。不管是你要套 RAW 啦，还是说你要做 control 内啊，相对来讲比较可控啊。那你也不用每次要执行的时候要等那么久。这个 DrawSense 的优点大概就是不用钱吧，也不怕你怎么画。缺点呢，就是在画的时候就因为 Mac 的限定限制，它快不了。这张图又画完了，因为 Seed 没变，所以又长得很像。所以大家记得啊，你要画图的时候，你就移到 Seed 这边给它按一下，让它不一样。Seed 变了之后，你再去重新生图，它才会不一样啊，不然的话你每次画它都会长一样。像我刚刚忘记画到这个图层，对不对？它有 InPen， 这一点就是大家要注意一下。这边一定要先把图去掉，这边可以看你要生成几张。如果说你叫没事干，你就选个十几张，然后开始让它慢慢跑，它跑完之后会全部射出来给你看。以上啊，哦，就是 DrawSense 的一个简单教学。这个就是目前我自己知道 Mac 可能是最容易使用的 Stable Diffusion 的方法。但是呢，讲实在话，因为硬体先天限制，它就是这个速度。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等的话 ，Coreland 也不错，或者是说啊 ，Midjourney、Midjourney 也很好用。简单分享给大家。我是电脑王阿达，如果喜欢这样的教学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跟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